有客户说他家洗衣机不通电了，按电源开关没有任何反应，但是有时又正常，他怀疑哪里技术不好啊，叫我去给他看看。就是这个洗衣机，品牌是个惠而浦的，直接把插头插上去，听到电脑板上面声音响了一下，不过这个电源键没开啊，这里面就开始转了，也没进水，按电源开关也没反应，这边灯也不亮。那像这个啊，基本上可以判断就是电脑板损坏了，插头拔掉吧。像这个，如果插座有电的，我们按这个开关也没反应，那基本上也可以判断就是这个电脑板损坏了。像这个问题啊特别多，所以说我们需要把这个电脑板拆下来更换一块。把这个4个螺丝拆掉，然后这个盖子掀起来，就可以看到电脑板了。就这个啊，这边有几个固定螺丝拆掉。拆下来就这样子的，看这边已经发霉了啊，很多地方。然后把这些插头全部给它拔掉，这上面都有颜色的。到时候换一个，我们颜色对颜色插上去就行了。拿下来了，就这样。像这边啊，都不太好修，因为这边都有胶，全部封住的。换个零件也很费劲，所以说大部分都是选择更换一块。现在电脑板已经买回来了。像这个洗衣机啊，可以从2个方面来判断，就是电脑板损坏了。第一个就是插头插上去响了一下，那说明是有电到电脑板的，但是按开关没有任何反应，灯不亮。第二个，我们没按启动，这个电机就转了，说明电脑板已经把这个电压给电击了，让它工作了，所以也是它损坏了。好，我们去更换。其实像这种电脑板，一般的我都是不修的。因为这边全是密封胶，很难打得开，除非说配不到，或者说买个太贵了，我们可以尝试修理一下。颜色对颜色插好就行了，然后我们把这个插头插上去试一下，按电源开关，好，可以啊，现在灯就亮了。这个也不会转了，这样才正常，因为我没按启动，它不可能会转，对吧？好，我们直接把这个转好试一下。转好了啊，把插头插上去试一下，可以了。然后我们调个水位，启动。行，现在是42分钟，可以了啊。现在看上去是一闪一闪的，不过现实中看上去是不闪的啊，这是拍摄的原因。好，那到洗衣机基本上也就修好了，把这电脑板一换就好，搞定。